就在2024年12月的今天，本频道终于突破2000订阅大关。然后为了兑现之前承诺，所以今天我们要抽出一把键盘送给一位幸运的观众，就是把我之前开箱过的 RK G98。所以呢，如果你想免费获得这把键盘的话，务必要把这部影片看到最后哦。这把键盘是 RK 在台湾代理商乐维科技寄给我来开箱的，感谢他们赞助，让我可以送出这把键盘。然后呢，就在最近，他们即将上市另外一把 RK 的键盘，这是一把我期待已久的键盘，就是这把 RK 的 R75。所以今天就让我们来开箱体验这把我敲碗已久的键盘。嗨，各位好，我是就是爱过圣诞节的 Joe， 欢迎大家收看今天这部影片。没想到乐维科技在圣诞节之前寄了一把这么有圣诞节气氛的键盘。这把呢，就是他们代理的 RK R75 Pro。自从大概1年前跟乐维科技合作，开始开箱他们代理的键盘。过程中，我一直强烈建议他们进这把键盘。如今终于是让我盼到了，但是跟之前版本有点不太一样，它是 Pro 的版本。不过在价位上应该也是差不多的，所以我们就来看看这把 Pro 究竟有什么不一样吧。我这次入手的版本是抹茶红豆，是一个相当好看红绿白的3拼配色，配列上是75% F 区左一塞下一个 F13。之前的旋钮呢换成这种热插拔可拆卸式的，就是说如果你不使用这个旋钮，你可以放上一个轴，增加一个功能按键。不过因此键盘右上方我觉得稍微拥挤了一些。整个键盘的外观是这种地包天的设计，键盘背面左侧的地方是这个 2.4G 接收器的收纳槽，3模切换开关以及 Type C 的出口。然后呢，它有点贴心的在这个地方把这标示倒反过来，方便你可以倒着操作。不过也就只有 B 跟 G 这2个英文字母，好用是好用，但是观感上还是有一点让人难以适应。然后键盘背面就比较素了，金属拉丝名牌、防滑脚垫以及2段式脚撑。虽然说在键盘上面并没有什么额外特殊的设计，但是完整的功能，3模 RGB 热插拔、音量旋钮、PPT 热升华键帽，可以说在入门键盘上还是属于比较好看的。键盘表面做工跟质感都相当不错，真的可说是 RK 的巅峰之作。然后这次台湾进的是海外版本，全系列搭配的都是这个雪黄轴，是一个中等压力红轴手感的线性轴，是属于轴心提前处理的声优轴。上在这种 Galaxy 结构的键盘上，声音表现应该也是相当的不错。所以现在就让我们听看它出厂打字音，来感受一下它的声音手感效果吧。说实话，这个声音真的蛮好听的。虽然说雪黄轴是一个比较平价的轴体，但是这声音手感呢，其实也没什么好挑剔的。Galaxy 结构呢是那种中等偏易的手感，不管是打字还是玩游戏都还蛮适合的。不过呢，雪黄轴的轴体稳定性跟轴体杂音的部分呢还是比较明显的。然后 RK 祖传的大键。非常完美，在量产键盘上可以说是Tier 0的水准，完全没有任何调整的必要。所以让我们来小结一下这把 RK 的 R75 Pro， 它是一把做工品质都相当优秀的入门量产键盘，功能非常齐全，有音量旋钮、蓝牙 2.4G 无线连接，还有这个颜色相当不错看的 RGB。但由于这雪黄轴没有导光柱的设计，所以整个灯光看上去的话还是稍显暗淡了一点。然后这套 PPT 键帽的水准也相当不错，比很多量产键盘的手感都要好。整个键盘外观看下来，丝毫没有任何一点廉价感，完全颠覆了我对 RK 旧有的认知。甚至有那么一点客制化的设计感，并且最重要的是，这个台湾即将上市的版本是带有这个侧刻的注音，我觉得是一种既实用又美观的设计。整个键盘正面呢，也可以显得比较简洁一些。不过呢，我还是要稍微说一下这把键盘上我不太喜欢的地方。首先呢，就是键盘前方的 logo， 我刚刚忘了介绍这个 RK Lab 的标示，真的觉得跟键盘整体的风格不太搭调。再来就是这个热插拔的音量旋钮，由于它是固定在键盘 PCB 上面的，这样子旋钮比较小，并且临近隔壁的按键，操作上是不太顺畅的，而且它的稳定性不太够。单手大力旋转这个旋钮的话，还可能将这旋钮拔出来。最后呢，就是这个雪黄轴，还是比较属于平价的轴体，如果稍微升级一下，会有更好的使用体验。除了这几点之外呢，我觉得这把键盘我真的相当喜欢。比起外面一些公模的贴牌产品，声音手感更加优秀，颜值也是非常高，放到办公室就是最好的桌搭。好，欣赏完键盘的外观之后呢，就让我们进键盘拆解的部分。崇拜到底，让我们一起来感受这把键盘。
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呢？我觉得这把键盘比之前的还要难拆许多。究竟是我技术的退步，还是它的结构真的获得加强？之前 RK 他们家上盖弯曲的传统，在这把键盘上已经不复存在了。这个双层的结构设计，加强整体上盖的结构，注塑品质都相当的不错。然后底壳上是这个珍珠棉，以及这个下了不少刀法的注塑细胶，这层真的有点薄，效应效果不是太好。然后底部呢就是一个3700毫安培的锂电池，以及这个键线分离的小板。然后键盘内胆呢是这个定位板板黄 Gasky 结构，白色 IXP 轴下垫 ，EV 的夹心棉，以及这个横向开槽的 PC 定位板，整体是一个偏麻将翼的配置。而且跟之前我开箱的版本不一样的是，它多了这个 PCB 包封的处理，就是把一层 PE 膜上在这 PCB 上，可以更好的把声音封在这内胆里面。也难怪这把键盘的声音比我印象中之前开箱那一把声音还要好听许多。好，完全拆解解析这版键盘之后呢，就让我把它煮回去，并且我也顺便把这血黄轴稍微润一下，为的是消除它的杂音，追求更好的声音手感表现。那我们就开始动作吧。好，键盘组装改造完毕。当初跟我接洽乐维科技的小姐，她有提到这把键盘声音跟之前键盘比起来是稍微大声了一点。我稍微分析的结果就是它的轴体的声音稍微大了一点，所以经过我手工润滑消除杂音，并且我也移除了这个 ISP 的轴下垫，声音的确是安静了许多，更适合在办公室的场景使用。所以不免俗的，我们还是要来总结一下这把键盘，来自 RK 的 R75 Pro。这个 Pro 究竟升级在哪里？我觉得跟之前版本比起来，做工品质上有肉眼可见的进步。F 区的配列上稍微进行了调整，换成这个热插拔的音量旋钮，外观颜值变得更好 ，PCB 覆膜让声音变得更加集中好听。我觉得是一把非常适合新手入门的机械键盘。它官网价格呢是2200块，虽然说还是比淘宝贵了一些，但是台湾有乐维科技1年的保固，加上这个蛮好看的侧刻注音键帽，所以我可以斗胆的说，这应该是当下市面上在这价位我最推荐的一把键盘。除了这音量旋钮不太稳定，轴体稍微差了一点点，基本上没有我值得挑剔的地方。所以在这时间，如果你在圣诞节期间想购买一把应景的机械键盘 ，RK 的这把键盘我觉得是相当不错的。最后呢，让我来说明要如何送出这把乐维科技赞助的 RKG98。参加抽奖的方式真的非常简单，就是在这部影片下面留言你看过本频道的第一部影片所介绍的是哪把键盘，方便我做一个简单市场调查，想知道大家是在什么阶段认识我的。所以你只要在留言区留下你看过我介绍的第一把键盘，2个礼拜后呢，我会随机抽出一把幸运观众，就可以把这把 RKG98带回家。所以走过路过千万别错过哦。好，以上就是这部影片所有的内容了。我从0到1000订阅花了我1年半，但这次呢，从1000到2000只花了我8个月，真的很感谢大家支持与鼓励。日后也还请大家多多关注本频道，每多1000订阅就送出一把键盘。我是圣诞节就是爱送礼的Joe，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拜拜。